这笔费用我们现在看不到。这条你跟我说一说。明白了。这个。陈主管，你找我呀？小溪呀。啊。喝不喝水啊？啊，我不渴。啊，辛苦了，工作。那个小溪啊，是这样的啊，鉴于你前段时间的表现特别的突出，我呀就跟上面申请了，以后啊你只要负责总裁办公室那一层就行，其他都不用管，啊，都不用管。谢谢主管。不客气，不客气啊。你先休息一会儿啊。我先去忙了啊。那主管你去哪儿啊？要不要帮忙啊？不不不。我呀，就去打扫个卫生间啊，很快就回来。没事没事，你一会儿就回啊，一会儿就回。慢点慢点，慢点。打扫卫生间啊？哎，小溪啊，坐啊坐，休息最重要。我先走了啊。打扫卫生间。顾总，嗯，这是今年各部门的财务报表。哦，放这儿吧。哦，这里面有几个地方需要说明一下，我再给您说一下，可能需要点时间，您看。不用了，放这儿吧。哎，等等。你刚刚说这里面有几十条说明，那你跟我详细说说。这都是财务部的，这笔费用我们现在看不到。这条你跟我说一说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一部分，税的费用。对对对，是的。然后还有这一部分，您看一下，这个也是您签过字的。好，明白了。哎，顾总还有？不用了，有问题我会找你的。你先出去吧。好的，顾总再见。嗯。吃饭呢？啊，怎么了？奶奶，我今天不太饿，可能上班有点累，我想先上去休息一下，好不好？啊，那好好好，去歇会儿吧。奶奶您慢吃啊。哎，好。真不吃了？怎么看着锦溪，好像有些不开心的样子？你是不是又惹他了？哪能啊，我怎么能惹他呀？锦溪可是个好孩子啊，你可不能欺负他。哎，奶奶，我知道，现在他有您罩着，我哪敢惹他呀？那你还让他做清洁工啊？赶紧给他换点好点的工作吧，要不然人知道了，那咱们顾家多没面子啊！嗯，我知道了。回头我就安排。来，吃个鸡腿。嗯，好。嗯，贺锦溪啊，贺锦溪，你跟南宫琉璃之间的恩怨跟我有什么关系？
怎么才能让顾西城离那个南宫琉璃远一点呢？啊，烦死了！何小姐，你委托我查的资料，我已经查到了。你放心，只要资料属实，全力即到成。你们的动作总会这么快，都不用去当地调查。你说的那个方式啊，已经 out 了。现在是信息时代，你不要小看我们侦探社啊。想查这种普通人，对于我们来说 ，so easy。这位小姐从小到大的简历基本上都在这儿了。根据网上的痕迹显示，她曾经有一位相爱多年的男朋友，两个人似乎是从高中时期就已经在一起了，经常喜欢秀恩爱。不过，她为了参加神龙集团顾家继承人的选妻大赛，倒是付出了很多。你看你手上那个资料，翻，停，就那一张。根据上面的资料显示，她曾经做过流产手术，回来以后没几天就和她的男朋友分手了。现在的女人呢，真的是虚荣，为了钱，可以放弃多年相爱的男朋友，甚至连孩子都可以不要。南宫琉璃，想不到你还有这样的秘密。如果我让郭继承知道你的真面目，我倒要看看你还有什么脸跟我抢。最近挺累的吧？要实在受不了的话，我提升你做我身边的助理吧。顾少爷身边的助理已经不少了，不是刚刚又提起来一个南宫琉璃吗？哪还有我的位置？你跟他们不一样，只要你想，位置永远有。我才不去，看见那个南宫琉璃就不高兴，伪白脸。哎，你可别乱说啊，这个南宫琉璃啊，工作挺认真的，而且能力也很强。顾西城，你是不是忘记你答应过我要离那个南宫琉璃远一点了？我先声明啊，我跟他之间只有上下级的关系，其他什么都没有。停车！干嘛呀？还有一段才到呢。要是让他们看见我跟你在一起，就真解释不清了。你还是让我过几天孝顺日子吧。你再不停车，我就跳下去。哎，好好停停停，一会儿见。